来试试看我新学的菜。今天是男朋友一定要学的金汤肥牛，没有男朋友的也要自己动手哦。洗干净的金针菇焯一下水备用。我觉得在当下最幸福的事情就是和你一起吃好吃的。再加入一块蒸好的南瓜碾碎，加清水，最后再来盐和鸡精。大火煮开后过滤，把金汤淋在肥牛和金针菇上，最后用油滋一下。酸辣的金汤，清爽的肥牛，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